小吃店内，一名女子独自在位置上用餐，吃到一半往右手边伸手拿走桌上的手机。她先是看了看，接着一边讲电话一边起身走出店外。这过程看似正常，但其实手机根本不是她的，而且这一顿饭她也没有付钱。我以为她到外面讲电话马上进来，结果手机拿着就没看到人了。他是假装讲的，对，那一次是我的。对对对。事发在台中梧栖一间猪脚店，16号上午11点多，因为是午餐时间，店家正好在忙，也没有注意到女子吃霸王餐还顺手牵羊。因为我平常没客人会坐在那边稍微滑一下手机，然后刚好有订单来，然后我就在赶便当了，所以我也没有收起来。他可能进来看到手机在那边吧，就坐在旁边。女客人当时点了2碗控肉饭，一共110元，只有吃肉饭也没有吃完。店家说被偷走的手机夹层里还放了6000元现金跟家人的照片，而店家是一直到忙完订单才惊觉不对劲。电视是连网路的，对啊，他手机只要离开这个区域就收不到讯号了，所以电视收不到讯号我就找我的手机。事后调阅监视器，确定是被偷走后，也立即报警处理。发现为一名店内用餐的女客人所窃，目前已掌握该名窃嫌身份。这位女客人疑似是地方问题人物，警方通过影像比对，也已经确认身份，通知对方到案说明后会移送地检侦办，还给店家一个安心做生意的环境。TVBS 新闻徐立帆、李彩颖台中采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